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。今仔日新年头、旧年尾来修一个斋城。修斋城呢，可能大家无啥听有，不过呢，恁大家就想讲，今仔日就是师父来帮阮来修迄个斋城，互阮兜好家平安。互我身体愈来愈勇健，厝内大大小小拢会当平安，阮兜能够会当顺遂，明年阮兜更较顺利，用即款的心，咱观想讲迄个咱的佛祖也好，还是五路斋城也好，互厝互咱福报好去。明年呢，更较顺利，更较顺遂，身体更较勇健，咱的护法修行呢，会当更较精进，用这款的心呢来祈祷。虽然咱用西藏语来修这个斋城，无啥听有，不过呢，咱不管是用西藏语也好，还是用咱的国语也好。用咱念经，我相信讲大家念经的时阵无啥听有啦。恁大家会晓念经，不过呢内底意思无啥会了解，所以呢这嘛是共款听无。虽然听无，不过呢咱对佛祖的信心，对咱的三宝的信心，一定会替咱消灾解厄。厝会当积聚咱的福报，咱有即款的对三宝有即款的信心了，咱才有法度行即个道，行即个修行的路。安尼今仔日嘛是共款，虽然恁大家听无，阮修的是西藏语，听无，不过呢，恁大家爱积聚即款的信心，讲菩萨、佛祖，是咱的斋城。保庇咱身体健康，厝内大大小小会当平安，斋城会当做互咱更较顺利，事业囝儿是说迄款的事业也好，读册也好，拢会当顺利。用这款的心来参加，来祈祷，来这个祈求，安尼咱就共款得到迄个佛祖的加持。所以呢，即马开始，咱就这个法就开始啊。咱的一般咱的障碍呢较济，咱等下有迄个水讲，有这个水讲，咱障碍较济，咱就对咱的白财神、白色的财神祈求，会当消灾解厄。咱的福报若无够，咱兜福报无啥有够，钱无啥趁有，咱就求迄个黄财神，会当互咱增加咱的福报，甲咱的智慧。咱的亲情50，是父母，是兄弟的迄个姻缘无啥好，这个人际关系、亲情关系无啥介来好，咱就求迄个红财神。会当怀爱，互咱的迄个人际关系更较好，感情更较顺。咱的囡仔无啥听话，嘛是共款求迄个红财神，会当更较囝儿实实更较听话。咱的业障较重，厝内代志太济，咱的烦恼，尤其是咱的烦恼。伤济，咱就求迄个黑色的斋城，会当断除咱的烦恼痛苦，是这个病痛安尼。所以呢，咱用这款的佛教的迄款的息增怀诛，用这款的方法平息咱的灾祸，增加咱的福报怀爱所有的众生，这个人际关系，怀爱就是人际关系更较好，更较顺利，感情更较顺利。咱的
短呢，就是咱的烦恼较济，咱的痛苦太济，咱的迄个身体破病较济，咱就求迄个乌财神，伊当断除咱的痛苦，跟咱的这个病痛，安尼等下大家用这款的心来祈求，祈祷阿弥陀佛。